云端服务是近年全球发展的趋势，不少的中小企业也开始将 POS 系统搬上云端。台湾的软体厂商推出的 Vital POS 系统，可以提供中小企业低成本、高效益的资讯系统工具。以传统农场采收有机农产品为例，先到分装厂分装之后，再到销售门市，透过 POS 系统串联到产销供应链，让收银不再受限于固定的地方。点单明细、电子发票能够直接输出，缩短作业时间，也提高服务品质。农场的特色嘛，小鸟就很容易进来。哦，然后你看这个都是虫孔嘛。所以小鸟就会来吃虫。种有机的大概23年，啊，农业大概32年。务农超过30年的黄老板带着我们参观他照料的一亩一亩田地，种植的是有机蔬菜，而要挂上有机两个字不简单，种植成本要比一般叶菜类多出10倍以上。我们民间的那个青草药师在讲说，这个可以治那个肝。肝不好要吃这个很苦。随手摘下的植栽就能放入口中食用，这份无毒的健康得来不易。因此，如何简化销售流程，将农人辛苦的结晶送到消费者口中更为重要。新鲜蔬果送到有机分装厂包装出货，因为农产品生命周期短的特性，越新鲜送到消费者面前越有销售价值。在每个环节上怎么节省时间提升效率，也成了销售端的一大挑战。每个农夫市集其实对我们来讲就是一个销售的一个点，那每一个点的话，如果我们可以简化这个销售的流程跟客人之间的这个流程，比方说开立发票或者是账务的部分，哪一个点今天营业额有多少，那我们如果是可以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透过 POS 系统去帮我们做这个统整，然后让这个消费者跟我们之间的连结变得更简单。原本和科技丝毫沾不上边的农业，现在也能资讯化，从产地到分装厂再到销售门市，透过 POS 系统串联起整个产销供应链。台湾软体商瑞阳资讯开发有云端后台及无线传输的 Vital POS 系统，收银不再局限于固定地方，而购物明细、电子发票直接输出，提升前端门市作业效率，也降低人工疏漏。而系统透过平板触控，直觉化的操作界面，几分钟内就可以上手。我们是透过 Android Pad 的部分哦，那所以呢，对于前端而言，它可以用触控萤幕，很方便的去处理它的这个消费，也就是订单的一个部分和做结账的一个部分。那另外我们有具备一个这个云端的一个后台的一个管理的一个部分哦，那所以呢，透过后台的部分，它就可以产出一些报表。那对于一个初次创业者而言呢，他的投入的资金就可以比较小一点点，不用去采购很庞大的这个软硬体的设备啊。然后当他逐渐在扩点的时候呢，他就可以逐步的去投入这个资金。云端服务特性不需要大量成本建立资料库，让中小企业更易于导入。而目前与万能科大资管系合作，学生透过实际操作了解 POS 应用云端后台，在未来也可以与 Vital CRM 客户关系管理系统整合，取得更多客户消费资料，交叉分析与维护，让企业更精准掌握消费行为。我们还没有导入这个 Vital POS 之前，我们其实都是用手写，利用记账本子，我今天出货出多少，哪一个客户他买了什么，然后金额多少，然后我们自己做加总。我们的品项越来越多的时候呢，如果说我们能够有后台能够统一来作业的话，那我就可以在时间效率上就可以掌握很好。然后另外就是云端系统走到哪里我都可以很方便，就是能够去做一个异动。那这个对于呢在这个零售管理上面是很重要。 Vital POS 它可以整合到 CRM，所以呢，对于CRM 在收集这个资料上面的速度就会加速了。那也就同时间，它可以加速到它在做会员的分群，还有这个消费资料的一个分析的一个部分，那它就可以做到很快速的去做到一些精准行销。传统 POS 系统大多锁定于结账功能，或是以单机版形式存在，但云端版的 POS 系统整合 CRM 后，客户关系消费行为可以透过圆饼图、柱状图分析一目了然，是卖出了除了这笔消费订单之外另一层面的价值。我觉得如果说在整个产业价值链来讲呢，它用在其他的业别，
不管是制造业啦或服务业啦，其实它都很需要有这样的一个整合，因为他们彼此可能都有上下游。如果说我在上游到下游到最终的这个消费者的过程里面，我都能够做快速资讯的回应，那这样的话对于那个管理者，他就会又能够找到对的客户，提供给他对的他想要需要的这个产品，那这时候的那个消费就变得非常的，然后一笔交易就很容易完成。整个产业链导入云端 POS 系统后，会有很宏观的附加价值想象，但从农夫辛苦采收下有机农产的那一刻开始，到分装厂再到最前端的经销门市，有了云端 POS 系统新科技的帮忙，加速结账流程，也拉近消费者与卖家之间的距离，你的销售方式可以变得很不一样。